Hello， 您好，欢迎来到老家伙的学习频道，我是 Andy。今天的视频主要介绍使用 Veo3 Free 提供的一个直观且适用稳定的 AI 视频生成平台。Veo3 是 Google DeepMind 最新一代的视频生成模型，具备高画质影像加原声音频生成功能，能快速将文字提示词生成完整影片片段。而 Veo3 Free 是 Genigen 在 Hugging Face Spaces 上架的免费试用界面，可透过网页直接输入提示词生成4到8秒的短影片，还能自动帮你配音，适合入门级使用与实验。废话不多说，先来说说它的操作界面。网址请参考下方说明栏的连结。网页是英文的，如果你有阅读障碍，可以使用沉浸式翻译，将页面翻译成中文。如果需要沉浸式翻译的教学视频，网址在下方说明栏。这里是提示词输入框，只能输入英文描述，如场景、角色、动作，越详细输出的细节越丰富，越容易得到你想要的效果。下边有一个高阶影片设定，点一下展开，里面有2个设定。影片负面提示用来输入不想在画面出现的元素、动作，例如 static、motionless、still、ugly、bad quality、worst quality、poorly drawn、low resolution、blurry、lack of details 等等，这些都是预设的。在 Veo3 Free 中，那个应该不是3个独立参数的缩写，而是一个综合评分或强度指标，用来告诉模型应该生成多有活力、自然、细致的动画。推测 NAG 的实际用途及使用建议，像是激烈动作、舞蹈、奔跑、打斗，建议16到20；日常互动、讲话、走动、表演，建议10到15，预设11其实已经够用。安静场景、站立不动、沉思，建议1到9就够了。这些数值只是建议，并不是绝对，大家还是要按照自己的实际需求去调整，反正是免费的，多试几次没关系。再点一下高阶影片设定，就可以隐藏设定。接下来是有关影片的设定，持续时间预设是4秒，最多可以到8秒。推论步骤指的是 AI 在生成动画影格时进行的内部运算次数。这个参数会直接影响动画画质、动作流畅度、生成速度。可设定范围1到8步，预设是4步。推论步骤若小于4步，适合快速生成，但动作可能抖动、画面模糊或品质低劣。建议值在4到6步之间，可取得平衡效果与速度。画面品质适中，生成速度合理，适合一般使用者。高于6步，虽然画面精细、动作稳定，相对的生成时间也会变长，需要等待的时间也就更久。没有 GPU 的人建议用4就好。再来是高度和宽度的设定，必须是32的倍数。预设的高度是480像素，宽度是832像素，也就是 480p 的宽荧幕尺寸。这对目前来说肯定是远远不够的，但是可以使用如剪映的高清画质功能，来使原本模糊的视频瞬间变得清晰。如果觉得 480p 解析度太低，也可以改为 736×736 正方形，或改用手机用的 832×480 垂直荧幕。种子是保持视频一致性的关键，相同的种子可以生成人物或风格相同的视频，但是要记得把随机种子取消勾选。简单来说，只要是相同的种子号码，就可以保持视频的人物一致性。声音产生设定的部分，如果你要 Veo3 自动配音效的话，就勾选启用自动音讯生成，反之则取消勾选。最后按下产生带音讯的影片，等待大约1至2分钟，一段4到8秒的影片就完成了。影片生成好之后，这里会有播放列让你试播。不满意的话，可以调整提示词再重新生成。至于怎样才能再重新生成，视频后面会告诉你。满意的话，记得按这里下载储存，否则一旦重新生成或关闭视窗，就遗失无法复原了。以下是针对 Veo3 Free 设计的动画提示词范例，
搭配不同那个值，让你能清楚比较效果差异。第一个属于比较低动态，几乎静止，所以内给设为5，适合冥想、沉思、安静氛围的场景。提示词为：一位年轻女子在咖啡店里拿起咖啡，微笑望向窗外。第二个动作自然有呼吸感与流畅过渡，所以那个设为11，适合日常写实动画、叙事短片。提示词为：明亮的咖啡店里，一位年轻女子轻轻端起一杯咖啡，小口抿了一口。她轻轻一笑，缓缓转头望向窗外，气氛轻松祥和。第三个动作幅度大，表情夸张，节奏明显，所以那个设为18，适合戏剧性场景、广告感画面。提示词为：一位兴高采烈的年轻女子兴奋地拿起咖啡杯，抿了一口，露出了欣喜的笑容。她迅速转头看向窗外，双眼圆睁，充满好奇，眼神中充满了情感和动感。以上的提示词都是 ChatGPT 生成的，接着再生成3段跳舞、奔跑、挥手不同场景的片段。现在我想尝试建立一个多镜头场景，并保持角色一致性。意思是一个角色在从一个镜头到下一个镜头中保持脸部和外观不变。这听起来可能很基本，但在 AI 影片生成中，这种连续性仍然很难达成。镜头1，一位30多岁的女性打开一个塞满旧大衣、折叠的床单和几个未标签的纸箱的走廊橱柜。她轻轻拨下一个纸箱，跪在地板上。她打开纸箱，小心翼翼地打开里面的小物件。一双干净无瑕的白色婴儿鞋放在纸巾里。镜头2，几分钟后，在厨房里，那位女性独自坐在厨桌旁，手里拿着手机。镜头持续稳定，中景侧面角度。他将婴儿鞋放在桌边，并开始在手机上打字。Veo 3 Free 提供一个直观且适用稳定的 AI 视频生成平台，很适合短影片创作与脚本实验。借由细致的提示词撰写、合理迭代与后置剪辑，可有效产出具备影响力的内容。但是免费的总会有些限制。虽然不用注册就可以使用，但是一个 IP 只能生成一段短片，
不过你仍然可以在不必关闭浏览器的情况下，先中断网络连线，等约1分钟后再连线。IP 变更后就可以继续生成影片。虽然有点麻烦，不过这对许多人却是免费使用唯一的方法。希望这份教学能帮助你快速上手 Veo 3 Free， 玩出创意，玩得尽兴。如有范例影片、特定的提示词、重点或剪辑技巧需要补充，请随时告诉我。非常感谢你耐心地看完视频。AI 不会取代你的工作，但是你如果不会 AI， 以后就会没工作。希望这个视频内容对你有帮助。提醒你一定要订阅老家伙频道，这样在每一次新视频发布时，才能在第一时间通知您。拜拜。